们今天看到这台 G 卡蛮不一样的哦，好特别啊！这次我们 G 卡的目标啊，是把一台老 G 再改老，对，改成更老的 G 哦，改成类似以前军规的样子啊，就是这种，因为车主觉得哈，这一类型的 G 卡就是比较少见的军规的越野派的。其实大家改 G 卡相似度都太高了，统一的样式哦，他想要做一些不一样的。这个改军规其实好不好改？你觉得？改不好改。为什么嘞？因为它这个老车其实能对应到零件本身就很少，再加上如果你买到军规的这些零件呢，不见得装得上这台车。也就是说，其实你想打造这台车，不是光套件买来装一装就好了，因为它的套件能买到就了不起。所以这次我来看一下车头，为什么前面都拆掉？就是这个车头组嘞，其实跟现阶段的车头都改不上去。它原本有这个大爆规，对不对？它也要把它改小，就完全照着那个军规的方式去做。其实看起来蛮好玩的，对不对？类似的东西比较偏重定做，可能你可以追踪到以前这个样式的零件，但是其实装不上车，这就是为什么这台车会卡关的原因。好，我们看到地上准备哪些东西哈。这个就是备胎架咯，这种备胎架是可以这样开门的，不是一般 G 卡挂在后车厢上面这种越野型的，而这个其实也装不太上车啦。这个后保杆是分2件式，有看到吗？这个也蛮少见的，而他们还要把它的大牌从下面啊改到车子车门上面，就是像什么样子嘞？看一下，像这样子，大牌在上面，2只板在下面，有看到了吗？有。对，就是这种军规的路线了。后照镜也变成像货车的这种，这样蛮不一样的，是不是？大灯要换没问题，这个尾灯也是改回最老款的。现在大家都在仿新款的，而这种尾灯呢，反而是往老款去改。哦，呼吸管也做了，类似涉水用的，这呼吸管也有做，包含的这个是车头组哈，越野的这挡泥板吧，我也不知道这改起来怎么样。反正我没改过这种 G 卡。我们来看车尾的部分。哇，这车尾拆掉太多了吧？没有错，它本来是有个备胎在这边的啦哈，然后后面有一只整只的保杆，这个灯啊换成老款的尾灯之外，2只样式后保杆，大牌要装上来，这个楼梯要拆掉，要换成一个备胎架，因为军规是这样子。哦，然后这个备胎会变成好像是门要这样先开这边再开这边2段的，楼梯也不对，可能换成管状式的，要到左边来了。一切就跟车主讨论完之后，照他的图来做，看这台车能不能把它打造成一台仿古的老 G。就这样，看这集应该蛮好玩的。OK， 走。好。有没有感觉这台 G 很不一样？以前大家都老改新的，我们这次做的新改老，往回溯到 W461这个，最前期应该都是30几年前以前的 G 卡了啦。我必须要讲哦，这个车主其实蛮用心的，因为据我所知，他收集这些周边的这些零件正品，他就收集，能买到的买，能收集到正的收集正的。总之呢，他东凑西凑凑回来这一些东西，收集了也是有5年的时间。他把东西拿去给一般旧衣厂装哦，大家都说不能装，确实是不能装，因为我们大家就看得到我们怎么修整过来的啦，就落到我们手上啦，完成度已经到80%了，马上就要准备送考试。我们来讲一下我们这是做哪些东西。整个前脸开始讲，大灯框包含它的水箱罩，水箱罩下支架这个版，原本的 G 卡都不是长这样，这个是早期类似军规版本的这种鼻头，这个框第一个事情就已经装不上去了，卡扣的位置完全对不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G 卡，这边有台 G 卡哈，这个里面的这些所有的卡榫跟锁点，它是用拍的，挂上去拍进去的。这个旧款的这个灯型是完全没办法符合的。里面大灯是不是也有改？这个大灯是属于老款的改装头灯，全部都是用老款方式去做。水箱罩呢，目前装上去之后呢，它其实也不合，透过师傅修改之后呢，最终把它套上去了。当然支架也要修改。那你看到这里面东西非常紧绷，有没有？都非常靠得非常近。风扇会抵触到。这个风扇其实你看到真的只差1公分了，有没有？还没撞到啊，这真的是极限改装了。在不侵犯它原本的功能的状态下我们这个推到底了啦，跟真正的目标大概差5米啦。可是我们认为这5米其实已经看不出来。如果要再下去，风扇冷排往里面推，那就更麻烦了。这个都是改掉了，水箱下的护板包含这是这是超硬的这个内铁，真的不要试着跟它撞，都毁了吧？应该死伤惨重吧。这个下护板也是另外再帮它改的。整个前脸呢，就是完全参照老款的方式有图，完全照着图去施工的。这个就是它将来前脸的样子，好，就是完全就是这个样子。其实将近100%已经完全达成了。OK， 给过。
侧面的部分其实也做了一些改装。第一个就看到我们有这个爆龟，对不对？本来爆龟是非常巨大，我们这次呢把它做了一个缩大，这个爆缩龟吗？大爆龟改小爆龟，变成贴片了。瘦身都是第一次哈，手工从这么大开始修薄的，其实有个很大的误差，原本真正的新款的这个 G 卡。这边都是长这样子，灯形状跟这边都不合，所以呢钣金呢也叫师傅透过烧焊之后把它改回老款的样子，去符合这个灯型。这个钣金这边也改过，这个角啊也是另外再做回来的。这个包龟就是用手工打造，完全参照车主希望的比例来为它量身定做的。装完之后呢，样子大小其实都符合车主希望看到的。看得到这个有个呼吸管，对不对？接到引擎室内部的啊，它这个改装其实蛮麻烦的。有没有看到这个地方？整个要锁在 A 柱上面这边，而且要挖洞。这真的有用吗？真正的呼吸管啊。老款的在这边，现在新款的应该都从这边吸。如果真的是让它真的可以涉水哦，其实里面还真的有的改，还没完。但是我们好像不负责这一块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侧面的后照镜，这个后照镜也蛮好玩的。这根本就货车的东西吧？没有错，其实真的感觉很阳春哦。可是它就是要这种老东西，你看它就是，你等一下坏掉了。这真的跟大货车是一样的，也没有电动功能了，也没有什么现在，反正这个好老东西啊，老东西的改法有没有？来这边完整的把它还原回去的，有看到哦，防老度啊也是将近100%了。它本来露出来的孔洞都要烧焊掉，原本这边都会有洞的，我们把这个洞要先填平，用铁工填平烧焊回去，防止它以后比如用补土会有龟裂的问题。然后这把后照镜呢，重新攻过它应该要有的压，让这个后照镜呢装得很完整、很扎实。好，没问题，我们再看后面来。倒了。好，再来这个后爆龟也缩很小了，本来的龟好像有这么大吧，还没完全上胶，现在是先在打板呐。哦，有很多数据你看得出来，师傅哦，虽然是手工，也不能马虎啊，每一段都会量它的宽度跟厚度，两边才能够做出哦极为相似啊。因为这个打起来的左右相度非常的高，已经算进行到尾声，也算结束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后面的部分。这个大牌上面有看到吗？什么时候挂上去的？我当初真的很好奇，有大牌装在上面的吗？大牌真的在上面？有，在验车位过吗？法规的这个大牌是应该放在明显意见的位置，这算吗？我也不知道哦，应该是没问题的，因为真的确实有这个版本，所以应该这样改，我认为没有问题。它没有大牌灯啊？没有，我们还没装而已，因为要烤漆嘛，是不是？来看，哦，是有大牌灯的，所以还要接线哦，已经算没什么问题了。它有大牌灯的哦，有。再来就是我们把备胎筒改掉，改到这边了，这蛮特别的，对不对？这么重的话，那个铁撑得住。如果这是一般的钣金，你这样锁啊，这样一压，我现在一靠啊，钣金就凹掉了。所以为什么可以这样做？然后这个地方有个。真的扣住，有看到啊？完全跟它这个改法是一样的。这个改装非常的困难。钣金的内部我们有装角铁，有角钢在里面，做到3层。内部的角钢跟柱子完全烧死，让它结构非常的强。这不是只是打洞可以锁，所以这个其实蛮难的。这个是安全卡扣，这样是可以开的，有哈。有。这个备胎筒哈，以后就会在这边了。那楼梯呢？楼梯以后就会到左边了，这边还会有个左边专用的楼梯。我们到时候烤完漆应该会装。尾灯也经过改装，这个尾灯看得出来，本人焊点在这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整个灯框变小了，寻寻觅觅找来，这真的是正品。这也是老东西，铁盖焊的焊，把口缩小之后，把这个尾灯哦原封不动再装回去。后保杆其实非常难装，这个难度非常高，因为这个保杆是分左右2件。以前我们的保杆是整支的，这个架子哦，这都非常粗的钢，里面底下都是钢板，都要经过修改。这个保杆应该算内铁，2件是后内铁，也不能撞。我跟你讲，这台车现在这样改完，真的是超级硬，谁跟他碰谁倒霉。拖车钩这个是可拆的，随时可以快拆，拉露营车啊干嘛都是 OK 的。在我们家的工作进度大概已经接近尾声了啦，我们准备下一个阶段就是只剩烤漆了嘛。对，这个老车整理其实烤漆非常耗时间，因为呢，他还准备了很多配件要一起烤漆装车。最后完成会给我们看到吗？应该是会啦，反正这至少还有好几个月了。我们今天是简项，大家知道一下我们大概这台车到底做了什么，然后这个车大家期待一下，改完哦，它整体这样搭配起来会怎么样啊？我也不要讲太多，好不好？因为我们到时候一定要留给下集去讲。也不是全部讲完。现在就做到这样了。大家老改新，确实也有人新改老哦。这个反正改装就是这样好玩的，你想怎么变都可以。但是这个路线很少人走，因为东西完全都不能装。1个月后，我们能不能再更完整，让大家再了解这台车？谢谢大家观赏我们这一集哦，老 G 改成古董 G，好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观赏，谢谢。
改车及制作影片不易，非常耗时耗工。续集请耐心等候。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谢谢您的观看与支持。